允许那我们的手握来，那我们先我们的芝芝好了。刚才芝芝在后台说芝芝我据点王，怎么可以放过他呢？对不对？是不是？大家好，我是二胡手芝芝。安安你好，你几岁？我18岁。被我猜中了。18岁。刚刚还没有介绍到二胡，对不对？啊，对不对？哎，你是第一位。对，那来讲一下，到底南胡跟二胡是一样的吗？是同一个东西啊，是同一个东西，就是南胡是统称，因为有分高胡、中胡、二胡，但都是南胡。哦，统称都叫二胡，南胡。对对对。哦，原来如此。那今天我们抽出一位朋友可以获得我们的海报，好不好？好好好。由我们的芝芝来选择，你有没有什么问题要问大家？就。最简单的，这是什么乐器？什么乐器？所以我讲说它什么二啊难啊都可以，对，它中二然后又很难这样子，可以。好，OK， 那我数一二三，你来选好不好？来，一二三，选谁呢？后面那个有手机的，有手机，对，来。哇，恭喜你来我们的舞台这边右手边拿我们的海报，谢谢我们的芝芝。